很多让人很难处理的东西有什么？双门透明冰箱、工作台冰箱、玻璃对开冰箱，还有单门透明冰箱。再来就是蛋糕柜、4门，这就是让人很难处理的。所以你说你们南部有在处理这些，那你也欢迎你来我北部帮我处理这些。我每个月大概有20台左右，那让我很头痛。我要处理这些，我要贴钱给人家。那我在下一部影片会再解释为什么这些设备处理的时候要贴费用给人家。谢谢。